我们现在呢来讲今天要讲的第四个问题，第四个问题呢就是文艺复兴晚期的君主论。我们刚才呢已经介绍了前面两种模式，一种呢是早期的由但丁·彼得拉克所提出的道德政治论，另一种呢是中期的，它是由萨鲁塔底还有布鲁尼所提出的那个自由共和国这样一种理论。那么到了1450年以后呢，实际上呢，整个意大利和欧洲呢，那个民主力量被削弱，渐渐的走向君主制。像佛罗伦萨，他还维那个共和国还维持了一阵，但是到了1532年的时候呢，还是1530几年的时候呢，它也变成了一个公爵的领地，佛罗伦萨变成了一种君主制。有一个人叫佛罗伦萨公爵控制了一切，所以整个那个意大利和欧洲都走向君主制的道路，为什么呢？那么欧洲的情况呢，本来就有君主，像法国啊、英国啊，本来就有强有力的皇权。那么意大利呢，它没有皇权，那为什么会走向君主制呢？那么你就要说，意大利的这些君主也是大资产阶级，原因就在于呢，在文艺复兴的早期和中期，那个时候呢，城市里的贵族啊，他还没有能够一统天下。以佛罗伦萨的情况来看，最强有力的是个家族，叫做美第奇家族。但是在早期和初期、初期和中期的时候呢，美第奇家族并不是能够一统天下。当时大家族有十几家，他们之间必须搞政治平衡。另一个情况呢，佛罗伦萨是处在危机当中，他处在外敌的包围之中，经常受到各种威胁。在这种情况下呢，他是需要人民为他，那个出人、出力、出钱。也就是说，资产阶级在这个时候呢，还没有完全分化。一方面，大资产阶级里面呢有内部斗争；一方面，他们和人民之间呢，那个联盟关系还没有破坏，所以呢，能够维持住一种民主的状态，能够产生出像佛罗伦萨共和国那样的政治体制。但到了1450年以后呢，一方面就美第奇家族呢，在佛罗伦萨已经一统天下了，他们呢越来越倾向于建立独裁，整个政治已经被他们控制了，而一些先进的人文主义者被他们流放了，被他们驱逐了。在这种情况下呢，那个民主的身份、共和的呼声就渐渐的削弱了，取而代之呢，就是一种什么？就是一种君主制。那么君主制度渐渐在产生的时候呢，并不意味着人文主义者就放弃了公民参政的理想，他们只是在君主的制度下如何进行参政。那么所以呢，我们说，再从那个1450年到1530年，这80年间呢，公民参政这样一种思想呢，就表现为君主论。大致是在1450年到1530年这80年，这80年就是文艺复兴的晚期啊。政治上的特征是君主制度在意大利和欧洲确立。我们当然知道，这个时期阶级斗争、阶级关系十分紧张的。由于力量对比的缘故，意大利各个城邦最后都由大的显贵家族掌握了大权。佛罗伦萨为例，15世纪末期产生了剧烈的政治动荡，美第奇家族的势力渗透到佛罗伦萨每一个角落，市民们呢怨恨积蓄已久，终于爆发了。1494年，把美第奇家族驱逐出佛罗伦萨的事件，但是并没有持久。佛罗伦萨政府并不能恢复对城邦的有效控制，于是美第奇家族就利用外国的势力，于1512年复辟，继续成为佛罗伦萨的统治者。混乱的局面始终不能了结，更因为美第奇家族是依靠教皇和外国势力复辟的，那么佛罗伦萨共和国的自由呢，变得很危险。那么到1532年，美第奇家族一个成员居然成了一个公爵，
那么佛罗伦萨也从一个共和国转变成为实行君主制度的一个公爵领地。所以我们说这80年啊，这一个最后阶段的公民参政呢，它就在君主制度下的已经成为普遍了的局势下产生的。其中也有一些重要的人物，一个是马基亚维里，一个是圭恰丁尼，还有写那个《朝臣论》的那个巴尔德萨·卡里斯蒂奥。这些著作呢，都是反映了这一时期公民参政的那个重要的代表作。比如说马基亚维里的《君主论》啊，圭恰丁尼的那个《格言集》啊，还有那个卡斯蒂利奥写的那个《朝臣论》啊。正因为君主制度在当时的意大利和欧洲各国已经成为主要的政治制度，因此必须对此进行重点研究。君主制度下的公民参政思想有什么特征呢？我们就可以把它和前两个时期的思想做一比较。创立时期的公民参政主要是考虑如何根据道德建立社会秩序，要求建立起一定的社会规范，来自民众的一些基本的愿望得到保障。公民可以通过自己的参与政治，或者是劝说统治者，来建立这种道德规范。在第二个时期，就是发展时期，因为民众已经团结起来，知识精英呢又在起领导的作用，那么自由城邦就成为号召，要求建立完善政治制度和法律体系，建立公民共和国。那么现在不行了，现在到了文艺复兴晚期了，意大利各个城邦已经由像那个美第家族这样的城市显贵掌权了。那么，公民参政的思想就越来越反映在如何奠定政治近代的政治学的原则上这一点上。那么，当然，这一时期的公民参政思想仍然保留着维护民权这一和前两个时代相同的特征。然而，在公民参政思想中，也出现了一些新的特殊的内容，反映出这一特定时期政治思想的新变化。这种变化是什么呢？就是表现为对大资产阶级政权性质的重新认识，民众为一边，城市显贵为另一边，他们之间的结盟关系已经瓦解，已经破裂。所以我们这里就提到了，为什么会建立一种共和制度呢？是因为民众和大的城市贵族之间建立了有限的联盟，现在呢，他们走向君主制了，走向独裁了。也就公民和统治者之间的联盟已经破裂了，这个破裂就导致了公民社会的不复存在，转变为君主统治下的臣民社会。政府已经转变为大资产阶级的专政，选举制度已经为官僚任命制度所取代，或者是由美第奇家族这样的人暗箱操作、幕后操作所取代。那么，城邦中的自由啊、民主啊、平等啊，都不复存在了。那么，大资产阶级走向专制。正是在这样的背景下，道德统治和贤人政治都成了一句空话。作为道德哲学和公民自由的一种替代品，就是专门论述政治关系和政治规则的近代政治学产生了。这就产生了当时第一流的政治家对城市显贵，或者就是新君主性质的深刻揭示，这就体现在马基亚维里所写的那部《君主论》中。在马基亚维里写的那部书啊，《君主论》啊，他不再谈民众应该如何与君主结成同盟，他却深刻地剖析分析君主政府的实质是什么。他认为君主政府的实质就是和民众的利益之间的对立。马基亚维这么说啊，自由是需要暴力来加以维护的。在他所有的分析中，以仁义为调和的统治者与人民之间的合作已经看不见了，有的只是一种透彻的利害关系。他这么分析，如果统治者过分压迫人民，必然会危及到统治者自己。马基亚维里视君主制为人民自由的对立面，君主和人民的关系只是一种什么统治与被统治的关系。所以，马基亚维里希望人们呢，清楚地认识大资产阶级新君主的
这种本质，不要再对像陈氏显贵那样的政府抱有什么不切实际的幻想。所以马基亚维的政治著作的第一个要点是什么？就是他说结盟关系已经破裂了，不要再对他们幻想了，我们现在就是一个统治被统治的关系，他们两者是对立的。那么同样为了维护人民的利益的话，也就成了马基亚维政治思想的一个重要内容。这同样在《君主论》这部著作中有所论述。马基亚维这么说啊，因为世袭的君主得罪人民的原因和必要性比较少，就世袭的像英国法国那样的世袭君主，因此呢他自然会比较的为人民所爱戴，除非他为人非常恶劣惹人憎恨，如果他不这么做，他的臣民呢自然的会向着他，这是顺理成章的。但是呢在共和国里就有一种较强的生命力，较大的仇恨和较切的复仇心，他们现在是共和国变成君主国了，那么人们还是缅怀过去的自由，他们心里不会平静，也永远不能够平静下来。值得注意的是呢，马基亚维里在陈述人民利益必须得到保障的时候，也改变了论证的方式，他不再赋予君主更多的道德责任，而是通过利害关系来陈述。以前的人写文章啊，都是劝君主变成一个道德的君主，有美德的君主，马基亚维里不谈美德，他只谈利害关系。他提出过分剥削人民必然会给统治者自己带来祸害这样的论点，即便你是更愿意剥削民众的君主，现在呢也要对你管辖的民众赋予一定的责任，而你对他们负责不是为了民众，而是为你自己。这就是马基亚维里想要那些阅读他著作的统治者所相信的。因此呢那个马基亚维里对君主政府的看法呢，暗示了一个新的原则，就是政治秩序的建立或运行，它不再与君主个人的道德行为相联系，因为后者只根据自己的利益或者根据利害原则来确立政策的。诚然，在陈氏显贵还在和民众结盟的时候，陈氏的大资产阶级统治者和民众还是在结盟的时候，我们谈道德，我们依靠道德来获得城里的和谐是有效的，只要人人得行善事，或者在行善事的时候具有足够的努力和足够的耐心，几乎所有的人都会从里面得到益处。但是当君主对人民背信弃义的时候，尽管内心深处人们还盼望着统治者能够发发善心良心发现，但是这在逻辑上已经不再成立了，因为此时的君主只考虑他自己的利益，因此也就没有了什么能够对任何社会阶层的一样有利可图的事情。所以马基亚维里啊，在重审现存的政治结构只偏重统治者的利益的同时，他也力图证明在结盟时期的所谓统治者的美德，比如慷慨啊、仁慈啊、守信啊等，到头来只是加重对人民的剥削，并且无助于国家的巩固。马基亚维曾经这么说，他说假如一个人如果希望在人民当中呢保有慷慨的民意，他必将不可避免的带着某些奢侈的性质，以至于一个君主常常在这一类事件上把自己的财力消耗殆尽，那么到了最后呢，如果他们还想保住慷慨的名声，他必然加重人民的负担，横征暴敛，只要能够得到金钱，一切事情都能做得出来。那么马基亚维里就声称，为了不去掠夺老百姓，为了能够保卫你自己，为了不陷于穷困以致被人家所轻蔑，为了不变成勒索之徒，那么君主呢与其慷慨，还不如吝啬。那么那些大贵族大资产阶级呢，他们直接掌握政权呢，这种形式呢也决定了他的政权有反人民的性质。然而当外敌入侵，佛罗伦萨随时都可能丧失独立的情况下呢，这一形式又促使了马基亚维里与大的资产阶级家族战士的联合。这种联合是有条件的，问题只是如何保证佛罗伦萨的领土完整
和佛罗伦萨的国土的主权不被侵犯，所以马基雅维利也去当官。他呢到政府担任公职，在1498年他担任第二秘书厅的长官，到1512年他被免除一切公职一切公职，一共当了14年的官。他相当于从他的28岁一直当公务员干到43岁，这正是马基雅维利精力最旺盛的时期。当时的佛罗伦萨的首席执政官呢是一个叫比尔苏德里尼的人，那时还是共和政治，马基雅维利得到重用。那么在这段时期里呢，马基雅维利干了几件事情，全是为了佛罗伦萨的强大和安全服务的。因为他的主要任务既然是维护城邦的安全，因此他就致力于在外交斡旋和筹建一支佛罗伦萨的民军国民军，他认为用雇佣军啊是靠不住的。那么他作为外交特使呢，他出访过罗马、瑞士和法国。在1507年他的使命是很艰巨的，因为神圣罗马的德国皇帝啊马克西米利安准备从法国进攻意大利，他的使命就是想去通过外交的途径呢来阻止这种对意大利的侵犯。那么为了保卫佛罗伦萨呢，马基雅维利一直致力于建立佛罗伦萨的国民军，因为国民军是从本城的居民当中招募的，用以取代什么呢，飞扬跋扈纪律松弛没有爱国心的雇佣军。这件事情呢也是表现在马基雅维利执政的时候，但是在1511年以后呢，那个1512年的时候呢，美第一家族回到被驱逐的美第一家族回到了佛罗伦萨，重新成为城邦的主人，马基雅维利就被解除了一切职务。美第一家族又指控马基雅维利参与反对自己的统治阴谋，在1513年把他投入了监狱。后经马基雅维利在狱中的几次辩解获得释放，那么马基雅不能从政了，不能从政干嘛呢？写书。所以呢他就写了论李维的最初十年，就是李维呢是古罗马一个作家，写过罗马史，那么马基雅维利呢就写了一本论李维的罗马史，还写了一部著名的著作君主论。那么就是他出狱以后不久写成的，马基雅维利把他的君主论献给了美第奇的家族的劳伦佐，但是后者呢没有启用他。后来那个劳伦佐死了以后呢，马基雅维利才在枢机主教朱里美第奇的管辖佛罗伦萨的时期呢担任过一定的外交事务，然后呢就叫他去写历史吧，你既然会写历史你就写历史吧。所以1525年呢马基雅维利完成了一部名著叫做佛罗伦萨史。1526年他还当选为城防委员会的秘书，那么到了1527年呢他逝世了。所以马基雅维利用他生命的最后十几年呢主要是在研究政治学，他不能当公务员了，但他还可以思考，他还是在关心共和国的安全。所以马基雅维利晚期写的那些著作呢，他告诉了统治者什么才是治国之道。在国难当头人民受苦的情况下，马基雅维利甚至更加努力的去寻找保持政治和社会稳定的方法。他指责各种以邪恶之道获取军权的人们，甚至对人性向善这个基本原则也进行了否定。但更为重要的是，马基雅维利所阐明的国家的基本宗旨在于使自己强大，以为使自己强大的国家才能保卫自己的主权和领土完整。为此呢，他不仅分析各个君主国的优势和劣势，而且还讨论军队、用人、君主的人格，以及最后他奉劝将整个意大利从满族手里解放出来。满族大概是指德国人，指外国人。正如英国的学者啊约翰麦里克兰，他是个政治学家，他所说，他怎么说呢，说是马基雅维利的君主啊，他的国家呢全无封建的痕迹，君主和人民之间没有中介制度，
如果这个说法是对的话呢，马基亚里所说的君主啊，不是封建君主，而是新君主，而是像美第奇家族那样的大资产阶级。所以尽管马基亚维里揭示了显贵家族的反人民本质，但是在民主矛盾占主要地位的时候，他的强国卫国的方略呢，在当时也是符合人民的意愿的。值得注意的是呢，马基亚维里这位对君主制度进行过最为彻底分析的政治思想家，却具有最完善的公民社会，却是最完善的公民制度的提倡者。有的人以为马基亚维里写了一本《君主论》，那么他就是君主拥护者。其实恰恰是写《君主论》的马基亚维里，却是最彻底的共和国政治的提出者。那么这又回到我们的前面提到的波珀克的那本书里面去了。那么那个美国历史学家波珀克呢，写过一本书叫做《马基亚维里式的关键时刻》。在这本书里呢，他是这么说的，他说我发现英国历史学家斯金纳对希塞罗的公民概念和我和巴伦在最终定义上的马基亚维里式的公民概念，实际上两个概念是相对的，相反的。那么他旨在将共和国重建为法律政治之下的公民共和体，而不是关注某一有着超强的德性的公民能否通过确立一种平等规则来实现自我约束。这什么意思呢？就是指责像斯金纳这样的人呢，提倡的那个叫那个希塞罗的公民政治。希塞罗公民政治是依赖于某个开明君主通过立法给人民有限的自由，而马基亚维里式的公民政治却不是。因为马基亚维里的公民政治呢，是指一个很明确的概念，就是人民和君主的结盟关系已经破裂，在这种情况下，公民的共和国不可能掌握在世袭君主的手里，也就是共和国是没有世袭君主的。像那个波克克又说啊，他说斯金纳所发现的十三世纪的希塞罗式的公民理想和以下的看法是一致的，就是说那个公民的德性呢是可以在某一公正的君主之下付诸实现的。因此生活在古代罗马皇帝奥古斯都、图拉真以及尤斯丁尼统治下的民众是有自由的，因为他们可以诉诸于法律。另一方面，两百年以后，汉斯·巴伦笔下的佛罗伦萨人仍然有理由坚持认为，在凯撒的统治下，自由荡然无存，结果君主变成了暴君和魔王，而公民不再具有那种在反对满足过程中所获得的作为帝国根基的美德。所以呢，汉斯·巴伦和波珀克的意见是一致的，就是说君主可能变暴君，变暴君以后没法合作。那么这就是马基亚维里的公民论。那么我们呢，不能在这里对希塞罗式的和马基亚维里式的公民概念做更多的分析，只想根据我们在这里的研究提出两点。第一，马基亚维里时代城市里的资产阶级新君主与人民的结盟已经破裂，因此呢，就不可能在新君主的统治条件下建立所谓的自由公民共和国。